嘉义市的南潭国小是嘉义地区推动天文教育的学校，因佮配合教育部 XR 数位教学计划，南潭国小是利用360度摄影设备，伫咧成上厅录上课内容。其他学校若透过科学设备，嘛当亲像伫咧成上厅上课共款。看到后面哦，后面它会有一个天蝎座。老师伫院顶天文的教室内底教学生天文的知识，囡仔嘛倒伫椅仔顶面看天文投射气象。这是南塘国小第一个天文课程，即马透过360度的录影设备，北京学校的学生嘛会当来上到这的课。因为南潭国小的特色就是天文，那我们的星象厅是有名的。那所以这一次的360度的这个活动，我们首先推出的就是由星象厅，然后来介绍一年四季的四季星空。嘉义市的南塘国小为着要配合教育部推动的 XR 数位融合中心的计划，透过 VR 设备来去学校天文的特殊课程，要甲天文知识的教育资源分享给更较侪学校。因为咱星象厅就是爱倒来，看天顶360度的这个天空内底有一寡天星到底是伫什么所在，熟悉这个星座，所以透过这个360的方式，就会当互囡仔伫伊的环境内底去感受讲，这个星座的位置，搁这个星的位置。学校表示 ，XR 数位融合中心的计划，就是延伸 VR 甲 AR 的科技来制作教学的影片，打破场所的限制，唔免爱伫同一间教室内底，互学校之间的教育资源会当分享，嘛替学生带来多元的学习机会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